对，应该会吧。会，应该会。会。那我这次应该会去。我会去投，此生的第一个选票，就是希望还是会回去投票。天大地大，台科大，帅哦。この動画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我是公管系的学生。我是化工系。机械二年级。设计系。我是材料系。电资学士班。是应用外语系。台湾的发电量就是很特别，就是常常没电。核能发电厂是个很有效率的东西。我们用不到电，然后你们核电厂也不能好好处理，那我们到底要怎么相信政府，让我们有一个正常的电力的供应？莱猪那个，我可能会投同意吧。早教应该也会投同意。以莱猪的话，如果没有一些比较实质上面的利益，其实不太需要直接去开放这个东西。它如果是政治交换，那我觉得 OK。可是要有一些 feedback， 不想要用愿景类的东西。是，对，是我比较想要听到一些承诺类的东西。对，应该会吧。因为以核氧率是假议题嘛，台湾一定是要依赖火力发电厂跟核能发电厂，我们又不像挪威有这么丰富的第二资源可以使用，所以核电跟火力发电是必须的嘛。那就统计数据来说，核电一定是比火力发电更没有能源危机的，更没有污染的，所以我是支持核电的。那我觉得民进党说四个都投否是也是在凑啦，那没有什么意义，就政治操作而已。然后公投本大选合理啊，可以省钱啊，它在外国是可以用的嘛，然后也是外国的 PPN 数是合理的，那我觉得没有理由进台湾，不能，为什么不能进台湾啊？所以我觉得民进党在这也是在操作啊，能吃就吃啊，反正不能吃就吃台湾猪肉啊，绝对不是低卡，低卡都是1450，会应该会，因为有公投专车啊，台科的学生会好像有公投专车吧，这我了解不深啊。时钟的话，你问年轻人都会跟你说陈时钟啊，但不要造神啊，无理造神是不合理的。觉得毕竟它是一个比较少见的自然生态环境，所以它既然出现在台湾，就应该好好保护它。我觉得不用绑在一起，那些选务人员应该也会觉得太多票要处理，可能也不方便，这样可能会忙中有差错。会。我觉得那个公投绑大选可以一起办，就不用一直回家。哦，我就会在那个脸书上面看一些专业分享的贴文，这样就是多看不同角度的看法。这是桃园人，那我这次应该回去。哦，莱猪吗？就开放啊，干嘛不开放？就反正也没有进多少量，所以没差。电不够用，当然要有。续建啊，拆掉很白痴。核四应该比较重要，早教应该再说，那个我没有研究。就绑在一起办啊，大家都花一个时间，就把东西都做完就好了。讨厌这两个白痴。核四应该会同意吧？其实核四没有大家说的那么不安全啊。那个当初日本核电厂会爆炸，也不是地震的关系，是海啸让它设备出问题才会爆炸。可是台湾其实应该也没什么海啸的问题，重要就是地震。可是它的防护做好的话，应该是没什么问题。那个风力或者是什么太阳能好像都是不太够，其他像是天然气那种又不想盖的话，那这样的话核电好像其实也是一种可以替代的方案。莱猪进口的是没问题啊，可是他要做好标示的这个部分，让消费者能够去选择这个是不是莱猪的商品。评估盖哪，而不是说啊就直接不盖，它可以盖在其他地方，它不一定要盖在早教。我就觉得可以同天办了，就不要太麻烦。我是觉得同天办之后，可能就是动线要处理好。第一次办是因为动线全部太烂，加强就对，全部要加强。我觉得电费太贵，所以我觉得应该要核电。家里希望我投不支持，应该环保吧，环保比较重要。我不应该公投啊。这其实应该要尊重给专业的，这其实也没多民主啊，就交给大家都不懂了，都有优缺点啊。同一天办的话当然是比较方便，然后但是同一天办的缺点就是太多项根本看不完，大家都乱投。来自我是不知道啦，因为我从小吃什么我也不知道。对啊，说不定我现在已经吃了很多来自啊，我也不知道。拉萨加拉萨多啊。I'm here to tell you right now.We don't care. 会支持核能发电这样势在必行的东西。那后续处理问题确实是一个问题，在未来是一定会需要用它。当初美国牛都已经进来了，我们这样吃下来，就是好像也没有太多的就是状况。来煮的话，我会觉得说会没有这么大的反感，我会只会选同意啦。如果它规划好的话，大家是会选同意，应该是不合适同意。核电那个不会同意啊。就重启核能，应该我觉得蛮危险的。电价是会涨，就是一定会涨，但是如果可能考虑到以后未来，我觉得还是不要重启比较好。莱猪那个，可能那个我应该是不同意。我觉得就算开放了啊，不要买就好了。我应该算同意吧，海洋生态蛮重要的。
我觉得就直接绑大选这样比较好，这样不然到时候分开来，要说又要分很多天去投票，假如很忙之类的，就很麻烦。应该着重的议题应该是整个国家能源效率的政策要怎么去计划，怎么去设计，这个是比较重要。我是觉得台电选址台湾有那么长的海岸线，或许每个地方都会影响，那是不是选一个大家同意影响最小的地方？为什么他每次选的地方都有很大的争议？我是觉得始作俑者是台电，但是我自己是不会想要去吃。自己应该是觉得可以绑大选，因为可以减少一些预算吧，然后觉得一起投一投蛮方便的。同一天办，我觉得可能会有更多人会愿意去投票。看网络上的，然后又大概看一下下，应该是会投四个不同意这样。我是听团仔，我家里有那个反核，不要让台湾再成为下一个福核岛。台湾的电还是太便宜了，会让人不珍惜吗？maybe 调涨一点点之类的，对，就是不是用核能的发电来改善这一部分。此生的第一个选票，就是希望还是会回去投票。我自己是偏同意的，我自己是偏都是同意的。当然，我自己的立场的话，我是会偏蒋万安啊。我一直都认为医生不应该来碰政治这一块啦。我是赞成啦，以时间成本来讲，但就是要看说，后续的发展。就开放莱猪进口，以执政党的利益的话，他一定也不希望莱猪进来。可是他为什么要进来？因为这就是在国际上面之间的交易的问题。我觉得反而比较好的发展应该要是，可能台湾增强自己的软实力，然后想办法去跟别的国家去做多做接触。如果说标志能做得非常清楚的话，那我会同意莱猪进口。But 现在政府的样子就是感觉就是啊，我只想做一个贴纸嘛，你要不要做随便你。我看起来是政府的态度让我觉得我会不希望莱猪进口，就是这个的确在食安上面的问题还是打一个问号。实际成本来看的话，核能的确是一个就是目前最干净的能源。就核五厂另外一个厂的话，那 OK。材料系其实学很多关于能源的东西，学习过程中其实也发现，就是这些能源的科技还没有到那么的完善，还没有到那么的稳定。目前看起来最有效率而且最干净的能源应该就是核能。我会去投，因为像上次那个同志公投我也有投。每个人一票力量很重要啊，不论就是你是支持还是反对，我觉得就是你有仔细研究过认为是对了的话，投出那一票这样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就是大家可以就是多思考，多去探讨，不要到当下才在翻，然后啊不知道什么，然后就听哦。我觉得这个执政党讲的还不错，然后就都照他的头。在这个世界上，就是没有任何人的话是可以全盘接受的。You are correct, sir. 他最新是真的蛮走中的，对他还是有在一些其他地方有做努力了，有点在退步的状态。他还是有一些相当的贡献。